房市大小事不能賺太多，你的收入越高，銀行反而越不喜歡貸款給你。先說結論，如果你的年收入落在100到200萬之間，那銀行眼中是喜歡你的。如果你賺太多到600、700、700、800，他反而沒那麼喜歡啊。還有這種事嗨，我是買房阿元，訂閱買房阿元，我先祝你老了有房有錢。我們上一支影片聊了高雄火車站前出現了小東南亞，如果你還沒看過的話可以看一下。那今天我來跟你討論銀行最喜歡借錢給誰。這次來聊一個新聞標題我念一下，這種年薪利率低成數高，比300萬年薪以上還要好那內容是這樣，就是台灣房屋整理了這2年的全台各收入生貸者貸款狀況，去分析說你年收要到多少才是銀行眼中的好客戶。那分析的結果蠻有趣的，銀行並不認為說你的收入越高，貸款給你的風險越低，而是在一個區間的人才是他們比較喜歡的客戶。那我們直接看表你看我框起來的地方，年收入在100到200萬之間的人，無論是在2024 Q3 或者2025的 Q3， 都能拿到最高的貸款成數。那甚至比年收在300萬以上的人還要來得高。不僅如此你看我框起來的地方，年收入在100到200萬之間的人拿到的貸款利率也是最低的比年收在200萬以上的人還要低得多。這怪怪的，对不对？這發生什麼事為什麼銀行就比較偏愛喜歡年收在100到200萬之間的這群朋友？就你吧所以你要知道為什麼銀行最愛的是100萬年薪一族來，我們一個一個來拆解銀行是怎麼看待這幾個族群的人。首先是年薪在100萬以下的生貸者，他們其實就是限貸令的受害者，因為寬鬆的時候就很好過也有聽過那種月薪5萬房貸繳3萬的極端案例但是現在銀行審查變嚴格，收支比就是收支比那算不過就是不給你，不然叫你自備多一點，不然叫你加保人讓你知難而退。那再來是年薪在100到200萬之間的這群人他們的優點是收入穩定，負債比低，而且購買的目標也很合理，就大概1-2千萬左右的房子，所以收支比算起來輕輕鬆鬆那貸起來也不會有太大壓力，那銀行就覺得這個風險比較低嘛，就給你。最後是收入在200萬以上的人，那我知道你一定會覺得很奇怪說收入更高銀行不是更愛嗎銀行不是只放給有錢人嗎？好，基本上會有2個原因首先是年收入300萬以上的人很多都是創業家或是業務，又或者是这個年收300萬其實有一半是獎金獎金就不穩定，就對，又來了又是個不穩定。你在台灣你領薪水你要領到300-400萬，你看你要繳多少稅所以一般來說銀行比較容易見到的年薪300-400，應該不能講年薪，應該講年收一大堆都是負責人這種身份。所以對銀行來說就是那你是怎樣？你是每年都有嗎？還是明年你突然生意不好安諾都安諾？對銀行來說他就更喜歡那種月薪固定的，然後上下班打卡的社畜，而不是年收入1000萬的老闆。還有另一個原因就是說，你今天收入膨脹到200膨脹到300以上的時候，那個選擇會變，就你要住哪種房子，1-2千萬的房子這怎麼可能問題就來了，他們要買就是3-4千萬的房子甚至要是過豪宅線。為什麼？圈層不一樣他的同事他的朋友就是豪宅他怎麼能輸？所以變成來說這個他貸款額度會比較高他要的錢比較多啦風險自然就變高那給他們的條件就會稍微差一點。最後你要知道這件事情對房市會帶來什麼影響這個情況必然對房市有極深遠的影響，因為現在大家買房都需要貸款而當銀行變得更加嚴謹跟保守的時候，市場需求自然會往銀行更願意接受的房型去靠攏。例如說，過去建商很熱衷去推豪宅案嘛，或那種超大坪數像那個高雄在大概都在2015-16的時候推的，什麼4房啦什麼100坪的豪宅都那時候推的。那時候哪有這些有的沒的什麼信用管制都要第7波了。好現在都很不好賣嘛，那個總價太高，以南部來說又過豪宅線，所以你會發現說建商早就在調整這個產品結構現在市場中出現越來越多小坪數或是2房的房子，反正就給它壓在總價哪邊1250。為什麼？因為新青安1000，你自備250，好就上車了，就這樣。那總價就是鎖在這邊，然後現在缺工缺料，安諾都安諾，弄一個2房給你，你也會買，就變成這樣。第二是這種產品對銀行來說蠻安全的，也比較敢放款，反正就這個錢然後他這個收入這個都還好，真的都還好，消費者也很有意願
那銀行就比較敢放款。換句話說，這種房型未來在市場中的流動性跟交易量都會好很多。如果你手上已經有這種物件，那或是你想要自產這種區間的話，未來風險是比較低啦。如果你手上有一個4房5房百坪豪宅，那你就慢慢賣真的是慢慢賣。大坪數豪宅市場就可能要依照個別地區的需求的特性跟銀行估價的狀況去調整就不知道反正現在一個在高雄，你超過4000萬豪宅線，你就是賣不掉直接講就幾乎就是賣不掉除非你的各種條件，比方說你景觀太厲害了超級厲害，不然的話很難很難。現在要人家直接跨過豪宅線，已經跨過豪宅線，你那個貸款差多少，自備差多少？尤其現在房市又在冷嘛，所以未來房市可能會走入成交量萎縮、價格分化更嚴重的階段。那成交量的下滑就來自於銀行貸款政策收緊嘛，那價格方面是沒有看到什麼全面下修了，更可能會出現的就是依照產品屬性跟區域條件有呈現那種兩極化的現象講完了，我們整理一下，今天我們講的銀行最喜歡把錢借給哪一種人？表面上看講要收入越高越吃香實際上真的要看收入是穩定還是不穩定。在台灣你也聽過嘛，叫做領薪水賺不到大錢，所以賺到大錢呢一大堆不是領薪水，它就不穩定嘛，就是這樣那我先分析了為什麼年收入落在100到200之間能拿到最高的貸款成數跟最低的貸款利率，也拆解了銀行怎麼看待年薪偏低的風險。然後银行對300萬以上的那種高收入族群反而是保守，他們一借就是借2000、3000，你是銀行你不怕嘛？所以這背後其實關鍵不在收入的高低，而在收入的穩定性以及銀行怕的那個風險所以結論就是在貸款環境收緊的狀態之下，房市的主流會越來越往銀行喜歡的方向靠攏，也就是總價低而且符合首購跟新青安條件的產品。那這類的房子未來的成交量跟流動性相對有支撐。最後我想問你你認為第一間房子應該年收多少的時候就可以買？A 超過80萬就可以了B 120以上C 我覺得年薪沒有200我是不敢想房子的事情對講八卦之前先打個岔長期看我的朋友都知道，高雄置產要找誰？找台灣房屋美術之星店林店長，小老鼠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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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小老鼠5個 go， 免費的那每隔幾天你都可以看到一些有增值潛力的房子被 po 出來。那跟我說好友已經加到超過7000人了，真誇張。那想置產台北市、新北市的朋友，就加台北101蕭店長的 LINE， 小老鼠 buy 台北，小老鼠買台北這樣。那讓蕭店來幫助你成為天龍人。跟我說已經超過2000人加入了趕快加，越早加入越早挑案件。買了雙北，你想要裝潢，你就找漢一室內裝修裝潢找誰不是找，就是怕被當盤子敲嘛。我就推薦漢一陳老闆，反正問不用錢，小老鼠漢一HANYI 漢一，你想要只做一間廁所的翻新，這都可以反正你先問，拍照傳過去，去丈量討論之後再說。漢一很有實力的，資訊欄裡都有連結。那你看全台房市冷淡中，高雄的重大建設卻一個都沒有停。那你不趁現在挑房子，你是要等重大建設落成以後，你去搶貴的，你才高興是嗎？加入買房阿元的 YouTube 頻道會員，我把高雄置產增值的寶藏都埋在那裡了如果你是蘋果手機你記得你要用網頁來加，你不要用那個內建的 App 來加，不然會被多收蘋果稅。反正我就一直研究一直拍那能拉抬房價的高雄市蛋黃區重大建設，那有阿元看房系列，就直接帶你去看會增值的房子是長什麼樣子。現在加入就能獲得幫你整理的高雄重大建設都不用猜我自己也有買高雄，所以你放心，你看到的真的就是我自己正在身體力行的功課。現在就加入買房阿元的 YouTube 頻道會員，馬上加，馬上開始抄作業。最後提醒你，不要炒房，不要炒房，不要炒房。你買在重大建設旁邊配合政府的公益出租人的政策，做個好房東，守住房子，自然老了有房也有錢。我剛看 YouTube 的後台有 74% 的觀眾朋友都在看而已，沒有按訂閱就這樣還有55000訂閱，那就麻煩你幫我按訂閱，應該不久後就10萬了。10萬有什麼好處這樣我就會比較爽對，按了嗎？按了好感謝你的訂閱，我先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錢。
講八卦哦，講八卦，這也沒什麼八卦好講，反正就是銀行問你職業，你寫負責人，我靠，那你慢慢談嘛，真是慢慢談啊。此時就要動用到另一個東西了，就是你有沒有辦法 promise 銀行其他的，比方說你公司去跟銀行做貸款啊之類，有沒有其他地方給他賺？不然的話，負責人真的是一個比較吃虧的行業。我說在貸款這邊，然後以前這個不是問題，是因為好啊，那我就用公司買啊，不是一大堆嗎？這個豪宅大概屋主都是一間公司那買來做董事長宿舍都這樣。結果現在司法人又不能買住宅了，對不對？所以大坪數真的是現在是斷得亂七八糟。那跟銀行打交道這件事情，我一律建議，真的是建議，就是說我以前我也不信，我想要去銀行但到现在這是銀行有認識沒認識差很多，真的是這樣。所以那我認為最好的是什麼？就是你親戚朋友一些叔叔阿姨在銀行上班，你像我這個年紀，你又有那個親戚朋友在銀行上班，應該早就當大主管了那你跟他做案子吧那剩下就是看他。你要不然從小沒有太機車，或是怎樣嫌他包的紅包不夠多什麼的話，那就拉你一把，對他來說又沒什麼。而大家親戚知根知底了，他要放給你就放給你，真的就是這樣。你一些基礎的指標有到就好了，而不是說你陌生，你知道銀行也不認識你，那你就走進來了，那你就說你要貸款，我看我怎麼知道？就這樣。所以有認識從身邊的親戚或朋友，一個案例很典型啊，就是我大學的同學。他就知道銀行上班嘛，富邦上班上班也上了好好的，到現在也是個主管了。他要幹嘛就跟我講有什麼新出的基金賣不掉來弄一下之類有沒的，那我會幫那我跟他貸款是不是很簡單？他就跟我講這個收支比不夠，你再加什麼直接下指導期呢就是這樣。所以銀行我個人認為不用去找那個什麼貸款公司、支融公司，而是你去找那個親朋好友親朋好友不會坑你的那种。然後你就跟他講，這個有交情他看你也知道要怎麼幫你包裝，那就弄就送他最多換到的話，他也不能給你保證他都怎麼講？他就說，哎呦，我也不知道送看送奇怪，都說送看送都會過所以說從親朋好友出發這個是我們現在不是說銀行亂搞，而是說知根知底那個銀行的專員他願意拉你一把，那有很多地方可以去協調的不是說他騙他的公司放款給你還是怎樣，而是就知根知底嘛銀行真的是可以用談的，所以你要對你在銀行上班的那個朋友好一點，当然是要做消費金融嘛，消金這塊業務，你對他好一點沒事吃個飯，沒事聊個天或是幹嘛那以後你有那個貸款需求，他拉你一把就拉你一把了，他也不會覺得怎樣，反正就是對他來說就是我每天也是要做這些案件這個是我自己同學，那就做一下是可以這樣。來，你認識律師朋友嗎？沒有的話，你馬上就要有了。我在高雄好不容易才認識的超強律師朋友介紹給你，聽好婚前財產分配、婚後財產分別、買賣房屋糾紛、買到漏水屋、買到凶宅、預售屋廣告騙人、前屋主不肯搬走、仲介隱瞞事實、擔心合約有陷阱、樓上漏水不修、遺產分配不公、贈與小孩房子、擔心房子被詐騙、借名登記不肯還、遇到裝潢蟑螂、驗屋驗到想告人、室內裝潢糾紛、法拍屋糾紛、車禍賠償糾紛、家人遇到詐騙、土地被霸佔、遺囑相關問題、對付二鄰居、對付二房東、對付二租客。剛念的有中一個你就加了馬上就問。賴的 ID 是小老鼠 low help， 小老鼠 LAWHELP 加就對了，不要拖，法律事情越拖只會越難處理。祝你順利。